为了调出这个比较高级的红色，真的是呕心沥血。它这个红色我把它叫为波尔多红，虽然它的色度是暗的，但是它是显白的。你比如说我现在站到这儿，大家可能看不到哦，但是离到镜头前，你看你有没有发现，就是露出来的区域都是亮的。天知道这个颜色跟品牌真的来回磨了多久，它其实有一点像是那种红酒酒庄的颜色，那就是介于正红色跟酒红色中间。而且我坚信大家在市面上或者是在线下店看到这个颜色一定是非常少的。然后在搭配上的话，因为本身它的配色已经非常高级了，所以呢我的颜色全部选择那种比较中性的大地色系。你比如说拿这种灰色系的包跟它搭，加上这种卡通的裤子，那么整个色度就已经很好看了。我就简单的搭一个灰色在里面，转机的时候外面我可以直接搭风衣，那我们下半身是不是也可以搭粉色。我觉得这一身就是属于那种有少女感但同时又不会太装嫩的配色，所有的色度有稳但是又有温柔的感觉。我们可以直接简单用牛仔，然后你看这么搭是不是就已经很好看了。我之前一直跟大家说我们夏天一定要有这种有一点点奶昔白的颜色，你看跟它搭是不是也很好看。它中间的这个字母撞的是那种肉粉色，就撞得特别的妙。如果没有这个字母的话，我觉得这一身搭配再高级它都差点意思。